现在我们看一下哈，你有没有看到红色的标题出现了？来，我们要进入到比较复杂的了哈。Plastic 是什么？塑胶，很好，所以它是塑性变形，塑性变形 ，OK 吗？好 ，Plastic deformation 哈，请记住，塑性变形是你用力放力，它会不会回来？不会了，回不来了哈。好，来，我们看一下哈。大部分的金属材料呢，弹性变形只有在硬变小于 0.005 的时候才容易看得到。你看那个变形量 0.005 有多小，它的意思是后来的长度减掉原来的长度除以原来的长度只能小于 0.005， 大部分的金属材料才是属于弹性变形。所以一般你看你金属在拉齁，基本上都回不去了齁。为什么齁？因为它的变形量只有一点点的容许量，所以当材料的变形超过这个应变的时候，你的应力已经不会再跟应变呈现正比关系，也就是你在应力应变曲线图上面是不是直线呢？是不是？是直线吗？如果你的应力跟应变已经不再成正比关系，在图形上会呈现直线吗？不会哈，所以它也就不会符合我们原来 6.5 公式所说的胡克定律，也就是应力等于弹性魔术大一乘上应变的公式已经不符合了，所以在计算上就困难了哈，不符合了。有一点 sad 齁，不符合了。所以呢，材料会发生永久变形，不会再恢复原来的样子，这样子我们就叫 plastic deformation 塑性变形。好，我们现在看黑板上的图齁，黑板上的图，这个是一个典型的金属拉伸行为齁。典型的意思是大部分很多都先干呢，都长这样哈，一定要记住这个很重要哈，很重要，你基本盘一定要会，这都是基本盘哈。所以你可以看到哈 ，Y 轴仍然是应力 ，X 轴仍然是应变哈，应力应变曲线图，你会发现哈，在前面还是有一小段是斜直线线性关系，但是之后你会发现哈，它不成线性关系了，所以这时候它应该是属于什么变形？什么变形啊？塑性变形，对不对？那前面在应力应变曲线上呈斜直线的是什么变形？很好，所以你可以看到齁，它在这个 P 点齁就把它分开了齁，也就是在这个 P 点的部分呢，在之前呈现线性关系，我们叫做 elastic deformation， 之后因为它不呈线性了，所以我们叫做 plastic deformation， 叫做塑性变形齁。所以大部分的金属来说齁，它都会从弹性变形渐进式的慢慢进入到塑性变形，这是一般典型的金属做拉伸齁。在塑性变形开始的那个瞬间齁，你的拉伸曲线的弯曲率会随着应变的增加而增快，也就是你拉得越快，你的应变量就会越大，就很像说齁，如果你用小的力量去弯曲你的钢板，跟你用很大力去弯曲你的钢板，整个应变量会随着你的加大的那个程度呈现一个很曲率的很快的进展， OK 吗？塑性变形齁，我们讲施力放力之后它会回到原来的情况吗？不会齁，不会。一般来说，材料像你在做材料拉伸的时候，你通常觉得你看到的情况都是什么？比如说一个金属棒在做拉伸，你看到的比较多是弹性变形还是塑性变形？塑性变形。为什么齁？因为金属呢，材料来说齁，弹性变形的容许范围非常小，非常小齁，大概它的应变量只有 0.005，小于这个值，意思是说它只要超过这个值它不会再回去了，所以金属的弹性变形量相对是比较少的齁。好，那在塑性变形齁 plastic deformation 来说呢，基本上应力跟应变的这个关系它会不会呈现直线？
前段应该问说应力跟应变曲线图如果它发生是直线的关系表示它是什么变形，那所以如果在应力应变曲线上不呈线性，一般来说它是什么变形？它是永久性的变形，而且是不可以回复的哈，这是溯性变形的特征哈。那基本上呢，这整个形变哈，你在做拉伸测试的时候，它会从弹性变形慢慢的转移到溯性变形，所以你可以在黑板上的图哈，或者是你课本的 2.10 图看到哈，前面还是会有一段哈短暂的斜直线，但之后绝对就不是斜直线了哈。绝对就不会是斜直线了哈，而且呢，你会发现哈，整个曲线在上面之后呢，它的斜率会慢慢呈现一个快速的变化哈。那 detail 一样，我们来看一下到底在溯性变形的时候哈，原子之间哈到底发生了什么关系哈？你要先知道在溯性变形里面，它发生的形变是永久性的变形哈，也就是说，今天原子跟原子牵好手了。你做拉伸，然后呢，原子跟原子之间呢，被你拉的力量太大，所以你可以看到黑板上的图哈，刚开始一是刚开始的时候，今天第二个步骤是你今天施一个小的力哈，你会发现呢，原子的键结之间的吸引力哈，会像刚才两位同学他们跨了一步，跨了两步，那个手。可以牵，但是你会发现牵的那个引力越来越弱哈。那今天如果它稍微再大一点，超过它的引力之后，它就回不去了。所以今天我在放力的时候，它们两个也不会再回到位置上，所以就会回到呢现在黑板上第三个图哈。它留下的变形量就会是 plastic deformation， 这样可以吗？那一般来说呢，我们讲了哈。在结晶性的固体里面，如果产生变形都是靠什么？第四章我们学缺陷，对不对？那时候我有讲，有补充过，对不对？结晶性的固体如果发生变形都是因为什么比较多？很好哦，什么怀疑？什么怀疑？插排怀疑哦，还记得吗？今天你的插排要做移动，然后产生 slip 滑移哈，所以一般来说，在结晶性的固体里面，如果呢插排产生了移动，基本上就是产生滑移，这样就会发生变形哈。那在溯性变形的情况下呢，通常会打破原子跟原子之间的键结哈，然后呢，它会跟邻近的原子产生新的键结。但它 always 回去不了原来的地方咯齁、哦。那在非结晶性的材料里面齁、哦、如果发生了形变我们称 viscose flow 齁、哦、这边也是另外的补充齁、哦。基本上在 elastic 跟 plastic deformation 原子之间发生的关系有助于你去了解在应力应变曲线上到底发生了什么事齁、哦。好。